各位鄉親大家好，咱繼續再來講這個 flu shot 喔，跟怎麼預防對這個感冒跟 flu 的事情喔，再繼續來討論。丹醫師，請你再繼續來講這個 flu shot， 有講到這個 flu shot 的事情喔，咱繼續來講這個到底什麼款人不應該打喔。General speaking 是講一般人拢爱打爱拍较好啦吼，但是呢，有一个人吼对卵还是对鸡肉吼，对鸡有阿拉伊的人吼，买就是讲这个 flu vaccine 这个免疫的药啊吼，是为鸡卵为遐出来的物件，所以有阿拉伊的人吼。当然，你咧发即马咧发病咧发关烧，不管是 flu 的烧还是其他的引起的病的时阵吼，唔通做。也火上，有力火上加油。有一个病人吼，伊血小板太少的人吼，啊，那唔通住，就是讲住了吼，副作用会大，也引起其他合并的这副作用。都叫有讲到这个辅助发现，有足侪公司咧做这个辅助的这个发现吼，有一间公司咧做一个辅助发现，叫做阿弗瑞亚 ，A F。Luria， 你若去小儿科医生遐的时阵吼 ，make sure 卖注这个囡仔吼，尤其是囡仔，那发烧，有一寡囡仔讲那发烧都会 febrile seizure， 发烧都会安尼癫痫，迄款的药吼唔通注这個，注了到底吼，癫痫会愈厉害，会出来了 ，febrile， 所以。卖做这味的啦，有足侪味通做，卖就卖经济味就对了，卖做阿弗瑞。但这嘛不是咱患者咧敬啊，对，嘛是，那不是小儿科医生。对，起码问题是吼，弗瑞下拢唔是小儿科医生咧做。你看药房啥 CVS 咯，啥物 Walgreen， 伊拢甲你讲弗瑞下，弗瑞下，还免钱，还免钱。啊，你 Costco 去做免钱。是啊，我已经去去做了。所以，咱一般患者，你唔是囡仔啦，我即嘛是讲囡仔。吼，恁个老母要带囡仔去往 Costco 住吼，你爱甲 Costco 咪讲，阮即个囡仔要住，伊知讲囡仔药也无少，甲大人有无少相。讲你唔通甲我住即种个安尼啦。哦，唔通住即个白住个，啊，弗瑞亚，唔通住即个白住个，因为阮囝有个 febrile， 阮囝若了发烧吼，都会。究竟嘿，那个癫痫啦，啊，肺部啦，虚就，啊，因为治疗，这个辅助下有当时，治疗了发烧一个呢啦，啊，有的囡仔呐发烧都会癫痫啊呢，卖做几杯。所以嘛，可能要做这些事嘛，都要跟医生讲一下啦。系啦，不然免讲医生啊，该 make sure 唔是这个白做啊呢啦，吼。啊，我无听你讲，我哪会知？是啦，都一般唔知你若去有有帮助，有帮忙，无咧甲你信道理。对啊，唔知啊，伊若唔知，啊，所以嘛是有危险性。会做吼，啊，佮一种我拄就讲过吼，买有人买煮的爱用铺的迄款的时阵吼，有气喘病的人，我那唔通的，唔通用铺的啦，也引起发作呢。哦，不用铺的我那唔。佮一种病人吼，因过。你若捌得到这个病，叫做 Guillain-Barré syndrome， 迄种神经末梢神经的病，啊，伊末梢神经咧，直直为脚手吼，直直麻痹来个，个滴中枢入来，有得到这个病的人，我唔能做，因为这个治疗会引起会发生这个情形，有这个可能啦。所以都要小心啦。我拄只讲过，即几各种人哦，卖做安尼啦。哦，啊，这是不是就是所谓什么副作用，还是不是？这是种个 contraindication， 就是讲有即款的人最好卖做，做了会乎你病发作愈厉害。啊，那副作用是何做啥？副作用 ，side effect。哦，服用的副作用哦。实在是足少足少，健康像啊，你这个健康的人吼，做了讲听一下呢吼，啊，结明仔在足歹是讲啊，了了，
头壳烧一下呢，烘烘啊烧一下，人若讲三六七度，然后变做三七度半、三八度安尼，差不多24小时就好去啦，没什么副作用，大概无什么副作用，局部疼一下安尼尔，啊嘛一日就好。但是你拄仔咧讲的迄挂经营都是袂使，袂使。嘿，遐即挂人，即只人嘛，安尼都要注意啦吼。嘿，啊，佮讲起来吼，即。对于住乌龙虾以外，要怎样来乌龙？好，要知影预防的方法，咱拢知影葫芦，先爱知影葫芦安怎来啦？葫芦是，你甲人讲话吼，我咧讲话有当时嘴内喷出来，还是你听人唱歌，好就还是吼，还是少嘴内走出来，好。那是痰的造出来。普通你若离我吼，我若咧扫，你若离我吼六尺吼，你就袂好传染。因为人人会扫讲话、唱歌，还是甲你量即个痰出来吼，还是啊扫，还是合唱吼，即款的痰 droplet 袂走个六尺以上，普通五尺差不多安尼。所以你若离我六尺，你我都袂到着你啊。就是即种。传染方法，这是一个一种吼，是直接。你甲葫芦的人小金当然一比一重的吼，对对吼。OK， 啊，咱人吼有当即嘛来扫钱，我都安尼。我就是要讲，这是直接接触，这就是干接。哎，都传到你啊？不，这阿手这是直接接触。吼，像那 kiss、hug， 吼。而且阿手，这是跟患者直接接触。咱其实呢，直接接触的传染无济，是拢间接传染。所谓间接传染，就是讲吼，患者有就讲啊，拍摄了少，而且哈手吼，阿手，这手拢在细菌啦嘞。没来是啊，我即马哎哇啊，西路凤来卡一顿咧，啊即马你讲哎，你电话照咧，你提起用，啊你就掉啊咧，啊你掉就掉，你就掉啊咧，嘿掉。啊我即马去蒙家，啊你卡在过来蒙家，啊你就掉啊咧。哦，啊我即马喝酒了，我去开门，哦，迄个多纳，迄个细菌底下，啊你唔知我去开了门，你去开开了门，啊你的手如何咧？啊！因咧观察吼，一个人一点钟内底去摸你的面，摸你的手，安尼吼，差不多十几届。无都家己咧摸家己，咱拢唔知啊。对对对，啊，你就对啊。好，这是间接的。所以咧讲，就是讲，咱你那咧，咱若得病咧扫，还是咧拍下枪，还是清平吼，莫用手。你扫吼，安尼。安尼扫落去食，至少食袂去蒙着，袂蒙胃食，袂蒙胃迄个毒呐，袂去传染别人。你为着买传染别人，你扫伫食，扫伫食。啊，你若穿大领衫，扫伫，安尼也无要紧。扫落来滴，吼，唔通扫安尼，安尼足唔好，安尼你防传染足济。OK， 但是我若安尼，即摆来是都调伫食嘛？伫食嘿，伊即调偌久？几点钟还是？这个白老师哦，其实话无久哦，碰伫两至四小时内底呢，伫干燥内底都拢死啊了，实在是安尼啦。不过大部分的人两点钟死，人拢去放一了，去开一个门，还是蒙着啥蒙着啥蒙着啥拢会啦。OK， 啊，咱看电视，你有当在电视要看哦，大家拢学去套这个 mask 啦，对，哦，口罩啦，而且。这敢有效？有效，小可有效，还是拢无效？伊美国政府规定讲吼，唔是规定 recommend 吼，讲你那边爱口罩吼，爱口罩的 N95 的物件。我这口罩的代志，我了有。N95 我才无查来，就是迄制造了较密的吼。我想看嘛，好口罩吼。口罩有两种，就是有三种，就是 N、R 和 P 啦。拢咧讲口罩的代志。N 就是讲吼，对油未 filter 掉。不过咱这个 virus 无油，所以用 N 就会使。啊 ，95 就是讲吼，
你若即个买买即个马斯克来讲 ，N 95的话，就是用从95%的virus 给毒掉了。所以叫人讲 N 95的话，你免 N 95那样子讲，99%的 virus 给毒掉。嗯，啊，一百就是讲 100% 啊，你啦，啊，你啦。所以 N 95的话 ，N 95、99 跟100的意思是安尼啦。嗯，啊，咱的台湾医生吼，唔懂得意思吼。伊是这方面真有研究的人，对传染病有研究的人。伊这不但只有这个口罩吼，伊佫甲创一个 coating polyester， 啊，伊个 coating 内底吼有这个正电底下，所以你若做迄个 mask 吼，不但将迄 virus 给滤过，而且会当将无滤过遐吼，佫给吸去。所以掉底下，所以永远袂走入伊个身躯内底。啊，你看 mask 有得卖还是安那？一旦买着一个，去买都买。我想吼，你问两条，伊个吼，一年两年前才发明的啦。哦，伊发明者。我你讲黄仲德，对，黄仲德也搁咧开眼咧，伊传染病科。传染病，伊研究传染病，啊，足够。中国哦，这咱岛人的公营啦，吼、哦，无人会想到啦。因为这个 flu virus 是 negative 的 charge， 啊，伊个创一个 positive charge 伫个 mask 内底哦，所以个吸起来。哦 ，virus， 伊那走来就个吸落来，袂走来你身躯就掉啦，都当吸进买 mask 这样尔。所以那到第一罗林看，大概你挂一个 mask， 唔是讲就好就掉啦。黑无啥好，小花嘛是比较较袂传出去。黑无啥好，因为黑 virus 足细，一定爱一款 mask， 迄个 N 95好到好。啊，无伊嘛是要个输入吧？嘿，嘛是那稍微 mask 顶头伊嘛是传出去。对啊，是安尼吼。所以 virus 诶，这个 mask 都爱伊嘛，你都要讲诶，这款诶就好。对啊，啊，还佫有虾米列当个补充？传染病是。安尼啦吼，啊，你讲安怎传染就是安尼，咱知安怎传染，所以咱就知安怎预防吼。所以你若咧呼咧流行的时阵吼，莫甲人握手啦吼，莫甲人哈个啦吼，啊，莫去看电影啦，吼，电影院啊内底吼，安尼。而且你甲患者接触吼，你唔通讲这个患者，你面基层这个人顶礼拜破病吼。今仔日好啊吼，来上班啊吼，离我那较远嘞。因为吼，破病人吼，伊好起来以后，以后呢，不伊的细菌一直摆在一地啊。因为伊有抵抗力啦嘞，所以伊唔惊嘞。不过你也惊嘞，所以伊在五日后，伊的身躯摆到达无去啦。所以破病人好起以后，你怎讲？你的同事顶礼拜破病吼，你今仔日。至少五日后，等下个阿超，等下大家个下个安尼啦。哦，但是我已经有做迄个 flu shot 啊，安都较无要紧，安都较无要紧，都较无要紧，都较无要紧。因为你若甲传了，我就家己有抗，家己有抗抵抗力啦，是抗体个，较无要紧。啊，即个现状爱去做 flu virus 个原因。哦，对啦，但是即马啥物 Costco 现在拢有咧讲做免钱个呢？对。啊，即马讲到这预防的代志哦，细菌最重要。我拄只讲你摸来摸去，拢有可能有细菌啊。所以你不三时的那呼噜的流行的时，细菌最重要。不过，足侪咱的人吼，细菌的方法拢唔对，所以咱来讲一寡细菌科学的代志哦。我另外讲一个吼，细菌的方法，卖用冷水，用温水洗。好，这咱人家用温水洗，爱肥皂。跟那普通安尼说，可能迄腐蚀白了，洗袂清气。尤其那油黏底下哦，你无用肥皂油，手骨那条油，咱是为人开皮肤油洗较袂掉，所以一定要用肥皂洗。啊，唔通安尼冲者，我看我那去变数，看人咧洗身躯，来洗手拢安尼，出一下的，至少爱洗十秒钟以上。哦，那说十秒钟真短，不过你真正爱至少十秒，哎，说十秒。注意，就是这个肩胛的内底，吼，你要冲一下，好好冲这个所在，因为伊白老师足爱密的这个空旁啊，就密这个空旁，所以这个所在爱说要爱做是，注意说的。
哦。啊，你水吼，好像你流落去吼，我流落去。啊，你转转那水吼，卖转伤强，因为你转伤强会甲你喷倒喷啦，喷在你的身躯顶都破了吼，所以你看吼。啊，洗好以后，你转那水头吼，唔通去摸你转啦，你即马你转转水，你转落才有细菌啦，你的手骨有细菌。啊！你嘛洗了过，迄个钻石，你搁掉啊咧？所以你唔通甲钻石，你都爱去一个套路，皮包套路，七落打。我即真来讲皮包套路，七落打，用即个皮包套路去解钻石。哦，啊！你都即个手都袂去摸到迄个水头，钻水头头。哦，嗯，就第一步。啊，即阵怎吼？也唔通等你杀来哦，你要叫。等去 basket 的时阵吼，足侪 basket 拢有窗啊，你来开窗啊咧。你个窗也唔通用手开，用这个甲开开，啊甲弹落去。所以你这个手都无忙忙着，你拄只要洗手的任何物件。对对对，这是洗手的要点。足侪人讲洗手洗了就去甲骨转转啦，最多啊，对，无必要咧，你无必要洗，无在你咧，无在讲你咧洗，就这样。不过来，足侪公共场所洗手了吼。无纸啊，用香诶，用香诶，唔好，你讲完吼，摔摔咧吼，俺手家己诶身躯出了打者，因为迄个时阵空气中足侪白垃圾，啊你烘吼，迄水迄空气来，啊你烘落到咧吼，无采你咧洗啦，空气中诶白垃圾拢走来你手骨咧，所以我无咧方便恁用香诶，用个，吓安尼。所以这变数应该嘛是都要有纸啦。嘿，哎，用纸，你虽然葫芦无咧流行嘛是尽量买啦。尤其是变数内底细菌特别侪啊。啊，你佫你啊洗了佫空气佫来，迄空气中细菌都集中过来食哈。这我无 recommend。啊，我是用我那七七的纸吼，要出门的，嘛是安尼贵，最好安尼用个门把吼，用纸。最好安尼，最好安尼。门开的了，一定做这个。在单上，最后是安尼，嘿，实在是安尼啦。对啊，吼、嗯，这是用水枪。这个我先没看细细节。嘿，这那讲 flu 哦，啊，是安怎来 flu？ 现在都每年做，就是因为这 flu virus 吼，正高侪天七十八变。嗯。今年给你变这型的，明年给你变这型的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咱在 CDC 遐的科学家吼。伊就要讲，因为今年吼、喔，原来是看了这类型，哎、啊，就做这类叫这药啊公司讲，你今仔要做，今年要做的型是这类型。像那讲几年前，咱有讲酸葫芦，那种低的，那就钓 DJ 吼、喔，啊，就两三年前来讲 Avian 来讲 Bird Flu， 就是讲钓鸡仔，那么听鸡仔背的鸡条拢死了了，迄款呀，因为迄只 Bird Flu 引起的啦。啊，所以你才刚才讲，今年也在会酸葫芦会造出来未？还是讲今年也在无的葫芦造出来未？吼，伊就做迄个 immunity， 迄个免疫体诶检出来。对，所以个当年爱就是讲当年咧变来变去的观念。今年是吼，因今年又掉了，有当时又无掉，不过又无掉嘛，做的时候结果好了。今年是吼 H3N2 了。即马伫南部州咧流行 ，Texas 啦、Louisiana 啊，种咧流行，所以今年做就好了。哦，今年做就好。所以南部人特别较重要。无啦，伊个水就传染过来食啦，所以嘛，咱嘛先爱煮啦。你阿个为虾米补充？哦，补充这是未少哦。不过来讲一个这较技术性的吼。就是讲，现在呢，这个葫芦遐个变，就是伊个免疫体有 H 甲 N 两种 ，H 叫做 hemagglutinin，N 叫做 neuraminidase。伊这个物件吼，伊会变，安怎变？伊讲 shift 是咱那个赛斯动车，比如 shift 吼，就是换挡吼。当这两项物件呢变足济吼。就 shift， 迄个时阵会做变做全世界流行性，足严重。因为你甲我拢
无免疫体。咱加减有对这个 flu virus， 咱捌得过加减免疫体。哎，那吸了到的哦，换挡落去哦，我你完全无，迄死亡率足高，咱拢无免疫体。啊，当这个这两项物件吼，那 drift 这两个名词爱怎样？就是讲 drift 是讲流流啊，流流啊变一下，那是讲水流错流流啊流流无方向流啊无相像的时阵，这 antigen driftation 吼，虽然CDC 叫咱做的下无效，但是加减有路用，因为也变无济。嗯，另外一个名号就是，叫 shift， shift， 就是叫 drift， D R I F T， 啊，就是 shift。所以那 shift 较严重。哦 ，shift 换挡啊，为 parking 怕变做 reverse 啊，你是哦，换挡要换挡的比较多啊。哦。啊，这。真厉害的，这是今年的福禄寿，今年福禄寿吼，会要到，伊要讲今年是 H1N1 吼，啊，这个 H1N1 是2009年的咱家在恁加州流行的病啊，捌流行过的病，啊，起码在南部州，这种 Texas 迄个所在吼，咧流行的是 H3N2。这个是2010年吼，在 Victoria 迄个所在咧流行的种 virus， 啊，这个 virus， 这个 flu 吼，足紧就流行，但是足趣味哦，就是足紧就消失，伊拢是寒天人，所以普通拢伫一月、二月，啊，春天三月、四月到吼，家己都无去啊，哦，足奇怪吼。拢寒天啊，所以这时阵是注射最好的时阵，即马开始注，因为注了唔是讲是一比一中了，爱等两礼拜都好咧。哦，唔是讲今日注，我明日就做免疫提补，爱等两礼拜，所以开始注。我吼，我利用这机会哦，买个大家介绍一下我的撇步啦吼。就是吼，咱知啊，我的感觉是讲这个 virus 病毒吼是惊烧了，啊，所以。我若感觉早起时起来，敢那袂输拍卡枪，惊哎，袂输着着感冒的款哦，感觉。我着用烧水吼，放喺即款的巴肚，即款巴肚你会当安尼煮嘛吼。我放烧水，啊，都爱烧哦，那冷水都无意思哦。啊，放一点仔盐哦，较袂腥啦。我着安尼个转个鼻腔吼，唔免足出力，喉内底吼安尼有烧水入去即鼻内底哦。啊，我。感冒就袂发生嘞，这是我个人啦吼。我有甲朋友讲，啊，有人咧饲嘛是变有效嘞，啊，所以可能你若早起时起来吼，用我这个皮包，这是还袂证明。但是我一节经验哦，就是讲这个 virus 病毒敢那是惊烧啦，所以你若用冷水嘛是无效，都要用烧，啊个会跌皮来滴。当然你若用烧的迄个蒸汽吼，还是讲用烧水安尼用吼，可能较无足直接。我唔知你的经验安怎。阮做家庭医生的人，我往往咧看面即款物件，好患者。即可能以外吼，足侪患者阿拉伊就好。好，阿拉伊的患者就是，即种即个。足过阿拉姐咪个伊个洗洗掉，所以这样啦足有效。哦，洗掉嘛是。我的经验上啦真好洗。OK， 啊，不然妇女的代志讲个啥？多谢，多谢你今日来本台吼，谢谢，谢谢。啊，即马啊手看他面的咯。我即马无妇女话紧嘞，我无妇女，一礼拜一个无妇女。啊，我有煮啦，我有煮，所以我惊你。我哪有煮，我哪有煮。各位乡亲，多谢你的收看哦，谢谢。